来看四月二三是世界书香日，二十伫台北街头就有一场书香大游行，即个爱书人是装作家己喜欢的书内底人物，行进街头。伫二十号下晡，大人甲囡仔装作家己喜欢的书内底人物，行上街路，有人甲上届喜欢的书皮拍伫身躯，被介绍好书，嘛甲大家分享看书的美好。四月二三是世界书香日，紧在即天之前，台北一场书香大游行，千人采过活动，有少年人找朋友到店来，甚至毛家长是带囡仔到店来参加。我喜欢看什么类型的书？漫画书。我喜欢看搞笑书的漫画书啊。应该是类似侦探那种的。小时候会，可是现在几乎就他们都可以自己来了，不用我在旁边陪，就是大家一起读书，各读各的。培养看书的习惯，就要从细汉开始。教育部长张伟廷也是自头行到尾，大声鼓励民众上图书馆加借书。去年我们去公共图书馆的总共的人次是7273万人，平均除一除2300万，每个人3.15次，这跟全世界的平均其实还差得蛮远的。根据调查，咱的民众看书数量跟先进国家比起来是差真多。长期的推广儿童文学作家黄春明认为讲，要让囡仔爱看书，大先是大人就要会晓讲故事。因此，伊是当面建议教育部长，应该要举办大人讲故事比赛。建议就是说，现在老师不会讲故事嘛，那么我们来举办的每一年都有讲故事比赛，主动会讲故事，故事太重要了。而且黄春明表示，有的家长禁止囡仔看大人感觉无营养书，囡仔只会当偷偷看。但是认为讲，只要囡仔愿意看书，不管是啥物书拢好，拢是培养看书一个正好的开始。记者综合报道。